队里面呢有 Papi， 然后 Notel、Ferrari， 还有 Lego， 然后还有 S4。然后我们队的话，可能是会让 Lego 去打辅助吧，然后 Ferrari 跟 S4 打一二吧，然后就是可能会让那个 Notel 去打猎单，然后就剩下一个，剩下 Papi 打辅助。那平时你爸爸说叫你去打辅助，当然没意见了，有意见我就把他按，把他拖安全前系列。他们那个队，我想一下，他们那个队有东南亚双雄，还有登地船，哦，还有个是 Loda。 他们那个队你看，世界三大逗逼他们就占了两个是吧。那他们队我觉得打的阵容应该是天马行空了，说不定什么差不多玩个什么，想一下，我来猜一下他会玩什么。哎，我还真猜不到他会玩什么，算了，不说他会玩什么吧。比如说中路开搞，怎么跟他们说吗？就说 Go MAD Fight， 就是跟那个 S4 他们这样沟通啊，这就是 Middle Fight， 下面就是 Middle Team Fight， 都懂啊。我们队会选出什么阵容，我只能说我们这边肯定会把对面的屠夫一抢，这大家都懂的，谁玩都行，反正就是会抢人头嘛，50-50吧左右，要不然就是50-0左右。